欢迎来到一天听一点。今天要跟你分享这个主题，可能乍听之下你会有一点点不太舒服。这个主题叫做同理心有时候是一种病。那为什么这么说呢？其实先讲不舒服的部分好了。一般来说呢，我们在跟人际互动，或者跟他人相处，或者是我们自己安身立命的过程当中，我们似乎对于同理心这个概念是不会有任何怀疑的，都会觉得它是一个美德，它是一个可以创造自己跟他人美好的一个特质。那为什么今天要谈同理心有时候是一种病呢？我先谈为什么会想要做这一段内容哦，就是来自于这本书。这本书呢，如果你长期留意我们的内容的话，可能我不止一次跟大家推荐叫《失控的同理心》。事实上，我在读这本书之前，自己常常心里就有一些隐约的感受，会觉得我们经常特别重视所谓的感觉好不好、舒不舒服、喜不喜欢，但是我们很少去问某些事情它应该不应该，或者是怎么样去做资源安排才是最合理的。所以呢，我今天要当乌鸦，所以先跟你打个预防针。如果你看这一段内容看到半路，觉得很不能接受，觉得我说的不对，那没关系，你就离开吧。那事实上来说，我并不是有意要让你觉得不舒服，而是或许有时候有一些真正重要的事实我们都忽略了。我们会很容易的去看我们习惯看的，去看我们喜欢看的，或者是说白一点吧，我们会去看那些让自己舒服但是不一定能够解决问题，或者是不一定能够让我们真正想圆满的重点真正被圆满的部分。好，那绕来绕去到底要怎么说这个主题，同理心有时候是种病。特别是我自己本身的身份，我是心理学家，我也常常在做人际沟通的这方面的教学，好像我在打自己的脸哦，其实不是的。这么讲吧，先讲一个例子好了。这个例子是这样子，可能你过去在网络上面，不管是在社群媒体或者是新闻网站上面，可能你看过这个新闻。这个新闻是什么呢？有一个小男孩叫做 Miles Scott， 他呢是一个5岁的白血病患，他得到一个很特别的机会。我们知道5岁就被诊断出白血病，事实上我们几乎可以料想到他的身体状况，或者是我们都要有一个心理准备，他可能在这个世界上的时间跟我们一般人的概念是不一样的。所以呢，我们如何运用他有限的时间、有限的生命去满足他的梦想？那这个时候呢，他得到了一个叫做喜愿基金会的协助。这个喜愿基金会哦，它的英文名字叫做 Make a Wish Foundation。那简单来说呢，你这样子听下来，你就会知道，他帮你满足，他帮你完成一个愿望。那这样的一个愿望是什么呢？对这个 Miles Scott 这个小朋友来说，他就是他有一天的时间，在整个旧金山市区里面，他可以扮演他梦寐以求的角色，叫做蝙蝠侠。你可能回想一下，你过去都在网站上面或者网络上面看到这样的一个新闻，一个小男孩，然后呢开着他专属的缩小版的蝙蝠车，然后他穿着蝙蝠侠装束，甚至于整个旧金山的市民包含警察等等都完全配合他去做这样的一个惩奸除恶的演出。好，那说到这里，当你在网络上面看到这一则新闻，你会不会想要转发它？你会不会想要分享它？你会不会觉得内心有一股暖意油然而生？对啊，这个小朋友可能接下来的日子不多了，但我们能够帮他满足一个这样的梦想。所以呢，你可能也是在转发这一个温馨感人的新闻的其中一个人。我并不是说去转发这样的温馨的新闻有什么不对，而是我想要透过这个机会，尤其这一本书《失控的同理心》，它里面不断地提醒我们一个很重要的点，透过不同的视角，我们来重新看一下，在这个温暖的新闻背后，有没有一些事情是我们应该要注意，但是我们从来没有注意的。我们应该注意什么事呢？其实这个喜愿基金会呢，它帮助这些人完成梦想，它背后都是有代价的，它背后都是有费用的。那在喜愿基金会一个基本的预估，用一个最保守的估计，要满足这个小朋友他一天担任蝙蝠侠的梦想，你猜猜看要花多少钱？要满足这个小朋友一天的愿望所花费的金额是$7,500。而同样的金额，他如果用来补贴在一些疟疾好发的区域去买蚊帐，去做这方面的一个防护，
同样的一笔钱7500块美元，他可以救三个小孩的命。所以到这里我不知道你听出了什么，就是我们花一样的钱让一个孩子可以爽一天，跟救三个小朋友的命，孰轻孰重，你听出来了没有？可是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哦，当初喜愿基金会帮助这个小朋友完成了他一天的梦想，他整个网络上的声量，他整个流传率，甚至于你我都不止一次看到这一则新闻，然后我们都会按赞，我们都会觉得好温暖。好，我再次声明，这件事我什么时候看，我从哪个角度看，我也会觉得很温暖。但是我们有没有忽略了一个真正重要的重点？7500块美元，他到底是要让一个小朋友爽一天，还是要救三个小朋友的命？孰轻孰重呢？这就是我们在看待很多事情的时候，我们的出发点，我们的角度，我们常常会被那些所谓的温暖，所谓的感觉好的新闻的事件或者的对待，让我们失去了一个很重要的理性判断，以导致于呢，我们常常抱持着很好的出发点，而好心却做了坏事。再讲一个例子好了，有一个纪录片叫《贫穷股份有限公司》，我很鼓励大家可以找这个纪录片来看，你只要搜寻《贫穷股份有限公司》就可以了。在这个纪录片里面呢，它大量的去记录很多所谓的我们在比较富裕的西方世界或者比较富裕的地区要去救助、要去援助那些受到战争啊、灾祸啊的这样的一个所谓的慈善活动。那慈善活动有什么不对？慈善活动当然没有不对，帮助需要被帮助的人当然没有不对。可是贫穷股份有限公司这部纪录片里面，它为我们揭露了一个很残酷的事实，叫做我们泛滥的同理心造就我们的行为，而这个行为正是让那些需要被帮助区域的人万劫不复的原因。举个例子哦，它里面有提到，在卢安达那个地方，我们知道它有种族灭绝的大屠杀。在那个大屠杀的灾难过后，远在美国亚特兰大有一个教会，他送了大量的鸡蛋到那里发送，为了去让那边的人得到更好的营养，让那边的孩子能够有鸡蛋可以吃。但在这个时候，在亚特兰大的教会去帮助当地人的同时，在当地有一个鸡蛋的生产者，他是一个蛋农，他叫做乔诺，对他来说却是个大灾难。他在几年前在那个地方，他开始投资设备去养鸡，然后呢却有很多的鸡蛋可以做销售。可是就在这一年的夏天，这些所谓的善心人士，这些我们在富裕社会里面所谓伸出援手的人，同理心泛滥的人，却因为那个动作让这一位乔许他的鸡蛋的农场整个倒闭，因为他的鸡蛋根本卖不出去。你想想看，在当地如果有免费的蛋可以拿，那谁还要花钱买蛋呢？可是也正因为没有人愿意花钱买蛋，而在当地的产业是不是就因此受到了破坏？更惨的是哦，这个所谓的慈善活动，这个所谓的捐助只为期一年，到了隔年之后，这个亚特兰大的教会就退出了，而转而去关注其他所谓需要帮助的地方。问题来了，在当地已经没有人生产鸡蛋了，当地的居民是不是还要继续补充营养？是不是还要继续吃鸡蛋呢？答案当然是肯定的。可是就在这样的一个状况底下，当地的居民他必须要到别的地方用更高的价格来买鸡蛋。结果呢，原本希望帮助这一群人营养补充的这个行为，到最后就演变成大家都没有鸡蛋吃的窘境。所以呢，我们不妨想想看哦，其实在非洲很多这样的例子，包含啊这些二手衣服啊等等的，我们都感觉我们在帮助别人，但事实上我们有可能都破坏了当地的产业。就像台湾也经过了几次的一个天灾人祸，但每每在这些天灾人祸一发生的时候，就有很多所谓的善心不断的涌入灾区。我再次强调，再次声明，这是好的，因为我本身也会去做这样的协助。可是我们在协助之前，我们有没有想过一件事？当你假设你觉得那边人少吃的，你不断的运送粮食进去的同时，请问他们需要被帮忙，这是暂时的还是长久的？答案一定是暂时的，而且我们帮他的心态也希望他暂时的这个难关能够度过，对不对？
可是当我们没有一个清楚的思考，当我们没有一个冷静理性的计算当地到底需要什么的时候，我们只框满腔的热血去把物资投进去的时候，其实你知道吗？你在破坏当地的产业。当地一定有受灾户跟非受灾户，你感觉你帮了受灾户，但是你知道吗？你消灭了这些非受灾户他们的生计。那说到底，你到底是在解决问题，还是在制造更长远更无法挽回的问题呢？这个我们不妨可以想一想哦。所以呢，在贫穷股份有限公司这个纪录片里面，他就访问到一个非洲当地的创业家，他就语重心长的说，他说他从没有听过任何非洲的国家因为这些援助而得到真正的发展。他还告诉这个记者，这个纪录片的制作人说，如果你听过这件事，请你告诉我。这是一个多么令人悲哀伤心，而且从我的角度，我觉得是一件很心碎的事情。这里面有哪一个人是坏人？我们可能都很想要帮助别人，而且我们的出发点还真的就是要帮助别人，但是我们创造了什么结果？我常常说，人生当中最大的一个悲哀跟遗憾不就是如此吗？所以如果我们看待很多事情回到你我自己的身上，为什么我在今天要制作这一段内容？或许我们可以思考一下，我们常常在追求的是什么？不管我们在面对自己还是面对别人，你追求的是感觉好、同理心，那些会让你觉得舒服、会让你觉得自己是个好人的这些事情吗？如果你只是追求感觉好或同理心，结果就是刚刚跟你分享的这些。这些东西、这些案例还有更多的资料，你有兴趣都可以去搜寻。但我也鼓励你，《失控的同理心》这一本书你也可以拿起来看一看。然而反过来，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我们常常看到有一些人，他好像是很冰冷，他好像是很无情，而且在做理性的计算的这个背后，你会觉得哎呀，他怎么这么无情。但是这些计算的背后，就像当我在跟你说喜愿基金会他完成了那个小男孩的愿望，而居然花了7500块美元，这个时候你会不会觉得我好像真的是一个很冷漠的人？其实你仔细想想，如果我拿同样的资源去帮助三个孩子避免因为疟疾而身亡，而这三个孩子长大成人之后他有更多的可能性，这些都是你我想象得到的范围。所以你到底要怎么去评估什么叫做无情，什么叫做勇气？其实有些看似冷漠无情的计算的背后，它才是真正的友情啊。所以呢，在媒体发达的今天，其实我们常常会因为一些让我们感觉很好、觉得很温暖的讯息，然后疯狂的转发，于是我们就觉得自己是个好人。然而我们真的有做出真正对人有帮助的事吗？不妨你可以想想。如果不要谈那么远，我们拉近一点看，我们不要说我们去救助任何人，如果你是为人父母的，我们想一下对子女的教养也是如此啊。这本书里面他就有提到哦，如果从教养的角度，父母亲如果总是把自己投射到孩子的感受世界里面，感觉上你好像对孩子的一切喜怒哀乐都关注无比，但是这样子一定会造成过度保护，甚至于是一种戒慎恐惧的教养态度，他就没有办法去要求这个孩子有纪律和自制。那你想想看，一个孩子没有纪律跟自制，你想他在他的成人世界，他在他的成人生活里面会发生什么事？会是带给自己跟别人祝福，还是一场灾难呢？所以呢，在书里就提到，好的教养模式其实是包含接受孩子短期的难过，注意哦，是接受孩子短期的难过，他并不是要让孩子一路难过下去，而是有些短期的难过，他怎么面对挫折，他怎么面对失落，他怎么面对心碎，他怎么面对失望。我们人生要能够走到现在，我们要真的成为一个成人，这些是不是都是必然要修过的功课？而这些功课绝对不是有一个人在旁边跟你呼呼秀秀拍拍就能够过去的、甚至于我们有时候回想一下，今天我们如果能够活得如此的健壮跟强韧，我们都要感谢一些我们过去可能的师长、可能的照顾者，他们咬着牙忍着心痛，让我们独自去面对这些，于是我们的力量、我们的强韧才是这样子长出来的。所以呢，其实好的教养，我们是要去接受孩子短期的难过，甚至于偶尔还要主动创造孩子短暂的痛苦。你没有听错啊，我们有时候是要创造孩子短暂的痛苦，我们要给他功课，我们要给他磨练，我们要给他挑战。
就像是一个老师，他如果没有出作业，如果他对于学生没有要求，请问这会是个好老师，而学生会学到真功夫吗？这其实是一个显而易见的道理。所以呢，今天跟你分享这段内容，同理心有时候是一种病。到了这里，我们不妨反过来看看我们自己，我们到底用什么方式对待自己，我们到底用什么样的出发点面对学习这件事。我知道很多人长期关注我的频道，你是一个爱学习，你是一个想要学习，你是一个对自己的生命有圆满期许的人。然后我们在面对自己跟面对学习的时候，真正重要的问题是什么？你是在追求感觉好，还是在追求解决问题呢？如果你是追求感觉好，我就必须说，今天里面有很多很多的例子，不是放到慈善工作，我们放到自己身上，其实也是如此。但如果你真的要解决问题，当你跨越舒适区的过程，这一定会有不舒服。然而这个不舒服正是你开始进步，你在心智上面，你在你的灵魂上面长出真正有力量的肌肉，就是从这里开始的。所以我遇到很多朋友，他花了很多时间跟很多的钱投入所谓的学习，我经常都要提醒这样的朋友，我说你是在追求一种被同理到的感觉，还是在努力的靠近一件事情叫做四个字，认清事实。我常常说，老天爷不会给我们我们无法解决的问题，但你要解决自己生命当中的问题跟困境，首先的第一步就是你要先认清事实。希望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帮助，我是凯宇。如果你喜欢我制作的内容，请在影片里按个喜欢，并且订阅我们的频道，别忘了订阅旁边有个小铃铛，按下去，你这样子就不会错过我们所制作的内容。然而在今天的内容当中谈到的，你到底是要感觉好，还是要解决问题？你到底是需要被同理，还是需要认清事实？我想呢，在我很多课程系统当中，有一门课叫 CIA 通达力，它是我所有的课程当中，它的历史最悠久，它也是起点文化的招牌菜。它会让你运用六个礼拜的时间，不仅是进教室学习，并且搭配以个人教练的一个协助跟前进，让你真正的认清事实，让你真的看懂自己显于外的所有的惯性，跟显于内的你自己在观念上面的一些习惯。我常常说，一刚开始是我们养成习惯，而后来是习惯养成我们。要做任何改变之前，你没有了解自己的惯性，那你的所有的改变有没有可能是好心做坏事呢？所以呢，在我录影的这个时候，我们7月2号开课的 CIA 通达力课程名额也只剩下4位了。所以期盼你能够把握这难得的机会，我很期待在教室能够见到你。谢谢你的收看，我们再会。